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郑妈妈的美食日记。很多家庭都会自己腌制一些腊肉，但是吃不完的腊肉，在冰箱放1年还可以吃吗？今天终于真相大白啦！看完赶紧提醒家人。一般我们开始制作腊肉的时候都在深秋，到了年底腊肉就可以吃啦。腊肉在制作的过程中，我们都会加入大量的食用盐，再加上水分的烘干，所以它是合适长时间存放的。但是由于夏季的到来，温度会越来越高，腊肉虽然不会产生变质，但是它却非常容易变味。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将腊肉放到冰箱冷冻存放啦。切记不要放到冷藏室里面存放，不然会加快腊肉的肉质变质。那么腊肉放进冰箱冷冻室里面保存1年，是否还能吃呢？理论上是可以吃的，但是存放这么久的腊肉，它的肉质会变得很硬，也很粗糙，而且风味也大大的减半，并且还会产生一种亚硝酸盐的物质。这种物质吃多了对我们的身体不好，所以在此建议大家少吃或者是不吃。想吃肉的时候，可以到市场买一些新鲜的肉品，实惠又有营养。那么腊肉存放冰箱1年之久，能不能吃？相信大家已经有了结论。那么接下来我就用这个腊肉给大家分享一道荷兰豆炒腊肉的做法。我们先来准备一些荷兰豆，把荷兰豆的根须取掉。我们将洗净的腊肉放入锅中，盖上盖子，开中火给它煮15分钟左右，把腊肉里面的腥味给煮出来。趁着煮腊肉的时间，把洗净的红椒对半切开，切好装盘备用。大蒜切成小片，切好装在一起备用。青椒也给它切一下，切好放入碗中备用。时间到了，我们把盖子打开，腊肉身上的咸味已经煮出来差不多了，我们把它夹出来，把它放在案板上，让它自然晾凉。起锅烧水，把洗净的荷兰豆放进去，给它焯一下水，不要焯水太久，15秒就可以了。好了，把它捞出来。这边的腊肉已经不烫手了，我们把它切成薄片，切好装入盘中备用。起锅烧油，油不要放太多，直接下入腊肉，给它翻炒一下。把它炒至微微出油的时候，下入红椒、大蒜，把它炒香。我们只需要放点蒜和辣椒，不需要放多余的调料，因为我们的腊肉本身就已经很香啦。下入荷兰豆，青椒也放下去，给它翻炒至淡酸。少许食用盐，不要放太多，放一点点就可以啦。给它翻炒均匀即可出锅。装盘。这样一道完美的荷兰豆炒腊肉就已经做好啦。如果喜欢的话，记得点赞加关注哦。这里是郑妈妈的美食日记，我们下期再见。